蚂蚁金服被监管部门再次约谈，同时华为进军电动车板块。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 Go Markets 财经新闻中的热门话题部分，我是 Mike。今天是4月20号，星期二。刚才说到呢，这个蚂蚁金服再次被监管部门约谈。我们知道，自从它被临时暂停上市之后，各项新闻就不断曝光。从一开始的上市之后呢，涉嫌有反竞争法违规，到后来呢，可能会被罚款。再到最近出现阿里先是被罚了181，所以大家对于蚂蚁金服的未来是非常担心。很多投资者，包括我的朋友，都说到这蚂蚁金服未来会不会像万达一样啊被拆分呢？那么带着这个问题，我今天给大家简单分析一下蚂蚁金服这次再次被约谈的潜在出路或者说是结局。首先，我们要知道，就像我刚才在很早之前啊，当时蚂蚁被临时暂停上市之后，就跟大家分析到，阿里和蚂蚁金服看上去原本都属于蚂蚁。实际上，马云在2017年已经退出了阿里集团下的所有职务，也就是当时闹得沸沸扬扬的，他说他要退休去当教师，但是实际上他依然保持着对于蚂蚁金服的控制权。那么这一次蚂蚁金服由于临时被暂停上市之后，到目前为止的经营状况呢，其实依然是比较盈利的，或者说依然还是在赚钱，并没有出现濒临破产啊，或者是要被拆分这样的窘困局面。但是毫无疑问的是，只要马云对于蚂蚁金服的控制一天没有改变，那么蚂蚁金服应该来说目前就是上不了市。所以在昨天爆出的这个新闻中，或者说是小道消息中，也是说到监管部门这一次和蚂蚁金服的约谈，重点的改革或者说是整改内容，就是要求蚂蚁金服和阿里集团和马云划清界限。那我跟大家简单普及一下的话呢，中国著名的一些互联网金融企业，他们的创始人也好，管理团队也好，通常是以 AB 股的形式，或者叫做合伙人股份的形式呢，来控制公司。什么叫做 AB 股或者是合伙人股份呢？就是他们会发行一些特殊的股份，这一类股份呢，在财务上和普通的流通股都是1:1，每一股可能都是拿的是1块钱、2块钱，大家没有差别。但是在投票权上，他的一股可能是等于普通流通股的10股，甚至于100股。那换句话说，即便他持有了1%的管理人投票权，在财务上可能他仅仅享受的是1%的分红，但是在投票权上，他这1%就等于了10%，甚至于更多的投票权。所以，像阿里巴巴集团之前，马云及其他的管理团队也是用着不到10%的占总股本10%的以内的控股权，来获得了超过40%以上的投票权。所以这一类 AB 股的形式，或者是管理人投票权，特殊形式，帮助了中国一些顶级的互联网企业的创始人和他们的团队，在不断稀释股份的同时，依然可以牢牢控制着公司。但是我觉得呢，这一次监管部门要求这个蚂蚁金服整改，不仅仅是会让，马云出现股权置换，也就是说他把这个管理人的股票换成普通股民的流通股，不仅仅是这么简单。这一次要划清界限也好，要切断关系也罢，就是需要完完整整的、干净的，把蚂蚁金服和阿里集团以及和马云的关系要切割的干净。大家可能觉得切割完之后，那是不是蚂蚁金服就失去竞争力了呢？不是的，在我看来，或者说在很多怎么说的金融市场里面，一些有经验的人士看来呢，正是因为它即将完成，或者说它这个切割方案，一旦获得监管部门的同意，那将会意味着什么？将会意味着它未来重新上市的道路被铺平。就刚才我再说一遍，只要马云对于蚂蚁金服的控制权一天没有改变，它就不可能上市。但是只要切割完了，控制权交换了，那么蚂蚁金服重新再上市是完全有可能。所以大家很多时候呢，要透过现象看本质。看上去这个新闻老是整改，老是被约谈，不是一件好事。但实际上，约谈的内容、整改的方案、最后的结果，一旦是朝着能够或者说可能重新上市的道路在走，那么对于蚂蚁金服未来的发展来说，肯定是好的。首先，我还要跟大家强调一下，蚂蚁金服它不是万达，它不是碧桂园。万达和碧桂园只是房地产企业，说白了就是没有核心竞争力，不就造个房子吗？最多也就是商场嘛，商业地产。放到国际上毫无竞争力，但是蚂蚁金服不一样，像阿里、腾讯、蚂蚁金服
百度等等这些互联网科技企业，是中国少数拿得出手可以在国际上跟其他国家的公司来竞争的脸面公司。对于这一类企业，一般来说是不可能把它拆分的。所以说呢，大家对于互联网头部企业，如果是出现创始人或者是原董事长出现了什么问题丑闻，大家不用过度担心，他们的企业更大程度上并不是属于一个人。